大家好，这是我们数据结构的第二节答疑课，在意数据结构与数据类型。这里面的问题呢，都是我咨询了我们上课的同学，他们可能有一些问题觉得需要再去解答一下，再去详细讲一下，所以呢，我就会在每一个知识点后面呢，酌量的去加一些答疑课来解决这些问题。今天主要讲四点，我们直接就开始了啊。第一点呢，这也是我们的这个 J 同学问的，他问到就是说，这个像我们的有这么多数据结构嘛，它们的适用性是在哪里啊？它们应用在哪些地方？然后呢，我首先要先给大家明确一个概念啊，就是说我们所谓的这些数据结构，它只是存储数据的一些方式，因为像我们之前的所说的字符串啊，还有数字啊，这些你可以把它定义为一些最最基本的，最最基本的描述数据的方式嘛。然后呢，但是我们很多时候的话，像我们的现实世界里面，其实有很多它不只是一个个体嘛，个体组成的群体。像我们需要为这些群体去做一些描述和存储的话呢，那我们就必须要用到数据结构了。我们需要存储它、描述它，并且可以在这些过程里面，再很好的去应用、利用它们，把这些数据拿回来调用的时候也要非常方便，所以数据结构这也就诞生了。当然，Python 的数据结构呢，它不像 C 或者说这些更低级的语言，它们可能很多时候你可能会需要想到什么双向链表、单向链表，但是呢，在 Python 里面它已经封装好了，封装好以后呢，就形成了这几个最基本的数据结构。这边先给大家提醒一下，就是说在我们的这个 Python 编程里面啊，这个数据结构这几个最基本的数据结构呢，也是 Python 的一个核心的优化重中之重啊。所以说大家呢，能很好的去利用这些数据结构的时候呢，就不要想着去用别的了，因为这个性能肯定是最好的。然后呢，我首先要给大家讲到一点，就是说，没有最优秀的数据结构，也只有最适用的，就是说，并不是一个数据结构啊，它可以吃遍天、吃遍仙啊。很多时候呢，你得考虑到它的一个特性。比如说像我们的 list 的话，普通的来说是由两个方括号括起来的，然后中间加一些，不管是字符串、字典还是数字都是 OK 的。list 的它有什么样的重要的特性呢？首先呢，它是有序的。从，比如说，我们现在有一个存储了四个数字的一个这样的一个 list，然后呢，它呢每一个单元呢，它都有一个唯一的一个识别啊，它的游标，比如说一的话，它可以用 list 0来取回，而二呢，它可以用 list 的一来取回，它是一个序列嘛，它是有序的，而你当要存储某些数据的时候，这些数据呢，就像是老鹰捉小鸡，或者说是一个可以从零直接这样顺序数到100的这样的一些数据呢，只要它是有一种顺序的规律的，那呢，你就可以用 list 来存储了。而后呢，像 dict 字典呢，它比 list 的强在哪里？首先，它是间对值，当然我们的 list 的呢，它也可以理解为间对值的，只不过呢，它没有把你的间说出来，因为它的 list 的间其实也就是它的游标嘛，它的游标必须是整数，整形。然后呢，这个 dict 它的间呢就不一定要你需要去用整形了。相反来说的话，它可以用很多像字符串，对不对？用字符串呢就可以使你的间呢变得更有一个标识性。所以说呢，像你存储字典的时候呢，你想到某些应用，它们呢可能也有一个唯一的它唯一的键，这一点也是非常重要的，这也是 list 和 dict 的一个共同性啊。它们呢都有一个唯一的键，这个键呢代表它的一个标识，唯一标识性，而且这个键它是不会重复的，并它是唯一的嘛。然后呢，它呢并不是只能用像 list 的它只能用一个数字嘛。但是呢，可能用数字并不能去完整的去阐述它。比如说，我们要去记录一个学校的一个分数，像之前有应用里面，比如说小明他是86分。假设我们这个 dict 的呢，它是一个数学的成绩单，
那我们这里面的话，假设我们用一二三四五六七啊，用 list 去存储的话，那我们就没有办法快速的找到小明他的分数了。所以说呢，dict 啊，它这个字典，它呢更容易去存储有复杂名称的数据。当你们考虑应该使用哪种数据结构的时候，你们首先先考虑第一点，它是有序的还是无序的？它是不是可以用一个非常简单的数字就能表明它们的顺序关系呢？而且这些数字的话，以后你们在利用起来的时候是经常会用到的呢？如果是这样的话，你们就应该用 list，而不是应该用 dict。当然，有一些一眼看上去就应该用 dict 的数，一些数据关系啊，比如说像电话簿啊，还有一些它的唯一节点的话是名称的啊。比如说像班级里面的这个数学成绩啊，还有的话，比如说像你一个房间里面，你要计算你房间里面所有物品的单价，这样的话，你们就没有办法用一个有顺序的关系，而应该用一个用它的复杂名称，用它的名称去标识它的键，这样的话，dict 的作用就出来了。但是一定要注意到一点，dict 它这个数结构它是无序的，就算是你们在这里面。开始的时候你们已经写的非常明明白白了，啊，的第零个是这个啊，第一个是这个小木啊，小木，那其实呢，它存储的时候，你再拿出来，可能样子就不同了，或者说你要做迭代的时候，千万不要以为它会按照你存储时候的顺序再给你一个一个的再存储回来，这一点是和历史的不一样的，这点要切记啊。这几种常用到的数据格式呢，在我们需要的时候，就可以利用内置方法将它们进行一个互相的转换。它们都是好基友啊，转换的时候只要注意格式，就可以将它们用内置方法去做到了。我这边就直接上代码。比如说，我们有一个最简单的一个元组，我们想将它转换成 list 的话，就可以直接用一个 list 的方法。大家可以看到，这个时候呢，我们的元组就转换成了 list 了。它现在的类型也就是 list。而后呢，我们想将 list 转换成一个元组，也是用它的 tuple 的内置方法。大家可以看到，这边就变成了由一个小括号来框起来了，这就代表元组。接下来我们来想一个复杂点的，我们呢需要将一个 list 转化成一个字典，那我们这个 list 应该用一个什么样的模式呢？这边给个例子，我们依然是先定一个 list 的，用方括号，然后呢，我们在这里面再定一个元组的数据结构，然后呢，第一个啊，它的第零个单位啊，它的游标是零，其实第一个的啊。则呢是它一个字典的每一个单位啊，每一个单元的一个键，而后呢它的第二个，也就它的游标的第一个啊，则代表它的值。这样呢，然后我们转换的时候可以看得到，我们用 dict 的方法将它进行转换。大家可以看到，我们在这个 list 的里面，它的第一个则变成了它的键。它的第二个则变成了它的值。如果我们想去做一个更多元的呢，也是非常简单的。按照这种规则，你就可以炮制出很多可以自动转换成 dict 的这种 list 的格式了。这种方法是比较常用的，你经常会在一些源码里面看到有这样的形式啊，它去组成的一个数据模式啊，数据结构。然后，当你需要采用它的时候呢，你可能需要转换成不同的方法，那你就可以灵活的利用这些数据格式的转换的内置函数了。列表推导呢，是我们在 Python 里面经常用到的一个便捷方法，它可以生成一个新的 list。
它的性能非常好，所以也希望大家能多用它，多用它其实也就会了。我们群里面有个同学说，对这一方面可能还是有一些不太理解，对它的原理。那我们今天就把它拆分一下啊，用解构的方式一个一个把它拆分，让大家看得更清楚。我们直接上代码，比如说我们现在呢，要生成一个这样的一个 list，从零到一百啊，零一二三四五六七八啊，后面一直到一百。要这样生成呢，那我们用列表推导式的话，则是这样写的。我们输出下答案，大家可以看到，这个结果啊是正确的。然后呢，我们现在就来解析这个列表推导。这个列表推导呢，我们可以先把它分为三个部分。首先呢，第一部分。从外到里啊，从左到右，然后呢，第二部分就是我们这个 x，然后第三部分，这是 for x 啊，这个后面的这个循环的语句。那我们如果用一个更为清晰的代码啊，用 Python 代码来描述它，也就是说，它其实内部的原理呢，是我们先生成一个新的 list。啊，也就是第一部分，然后呢，我们要进行做一个要迭代了啊，因为你呢不先迭代，怎么会来第二部分的 x 呢？是不是？因为这个 x 的话是从这个后面的迭代对象里面出来的嘛，然后呢，我们将这个 x 塞进来。最后呢，我们再输入这个 new list。其实我们这一条语句啊，也就是我们的列表推导式呢，就等同于下面的这几行，只不过呢，它用了一个缩写。大家如果呢，我在这个列表推导式前面 x 加一，它的每一位都加一，那呢也就等同于在这个迭代语句里面也加上一个一了，大家可以对比一下。其实，当你有时候搞不清楚列表推导式的时候，你就将它先换算成下面的这个更复杂的一个形式啊，它更清晰。然后的话呢，再将它回归于列表推导式。只要记住了它这几个步骤，拆分的步骤的话，你就能更灵活的运用它了。我们就可以使用 sorted 来对这个 list 的进行一个排序了。Sorted 它是一个很强大的内置方法，它不仅可以对 list、对元组、对字典、对大部分的可迭代的数据对象，它都可以进行一个排序。我们呢，先来看它的文档，继续使用万年不变的 help 啊。这里我要跟大家讲一下，因为有这个同学问我，他说这个 help 有时候为什么都看不到呢？这个时候的话，你们要注意到一点，就是说，比如说像我们呢，输入一些数字的时候，这个可以直接看到一个整形的方法嘛。然后呢，我们也可以使用这个方法来看到整形的方法。啊，这两种方法都是可以的啊。我们来看一看 sorted，用我们的第二种方法。大家可以看得到。它呢，首先跟了一个必须填的一个参数啊，这不是可选的，它是要你进入一个可迭代对象，要添加一个可迭代对象，在它的第一个位置上面啊。然后呢，后面有三个可选的参数，这三个参数呢，大家从英文上面来看，就可以看到这边有一个反转了啊，reverse。reverse 反转方法呢，则是将它这个排序顺序啊，颠倒从大到小啊。我们可以来试一试。首先，我们继续赋值一个 list，而后呢，
我们将这个对象放入第一位，然后我们写一个 true，就说，哎，表示反转是 true 的，因为它默认是 false 嘛。大家可以看得到这个答案。这里面大家可以看到啊，就是说它这个 sorted 的呢，它并不是做一个原地更改的。所以呢，当你做完了这个排序以后呢，请注意啊，就是要进行一个赋值，这个是很容易犯的问题，大家要注意一下。我们接下来呢，再来看一看 list 的它有个内置的方法，是 sort 方法，我们可以也 help 一下。看得到这个参数其实是一致的啊。例如，我们再重新赋一个值啊，看看它们之间的区别。大家可以看得到，如果是你用 list 的一个内置方法呢，它呢则是一个原地修改了，它呢将你的这个顺序倒转过来以后呢，直接修改了 A 本身。而这个 sorted 的方法呢，记住它是要重新做一个赋值的啊，你不做赋值的话，你是看不到结果的。这一点的话很容易犯错，所以大家一定要记住。接下来呢，我就来讲讲这个 keying 方法了。这个 keying 呢和后面的 CMP 呢，它都有一个比较向后的一些基础啊，向后的一些概念，这些概念我们现在还没有讲到，所以说大家就算听不懂也没有关系，就看一看怎么应用。因为我们以后还会翻过来再讲的。它这个 key 呢，是我们刚刚在文档里面看到的啊，我们可以再看一看。可选参数里面啊，可选参数里面呢，它有个 key 这个可选参数，它呢其实就是对你的这个 list 的本身啊，这个 list 的里面有这些元素嘛，对这些元素呢进行一些操作，然后以操作后的结果呢来排序，这样的话就可以让你的排序呢更能符合你的一些应用的习惯嘛。然后呢，我们可以做个例子，假设我们现在有一串字符串啊，这字符串里面都是包含的数字的，我呢想它以整形。以数字的方式进行排序，那我们应该怎么做呢？这个时候 key 就派上用场了。这个时候大家可以看得到啊，就说呢，它呢就变成了一个整形的一个排序方式了。你看，从大到小啊，994啊，123，这个大家可以看得到。然后呢，我们将它倒转过来。这呢是 key 的一个应用，还有一个更有趣的应用是什么呢？比如说，我们有一个这样的一个形态的 list，这个时候呢，我们想以这每一个元组单位啊，每一个元组单元里面的第一个啊，也就是说它的游标是第一个，但是它是第二个的这个数字来作为排序方式，那我们呢就可以使用这个方法了。Lambda 是希腊字母的第11个字母啊，它也是一个表达式，是我们 Python 的一个表达式，它是可以简写一些比较基础的方法，方便在这个一些方法里面去调用。这个我后面会讲到，大家就先看一看啊。大家可以看得到了，这样的排序呢，它则是按照了每一个元组单元里面的第二个数字作为排序的。
就是用这样的方法了啊，用 lambda。然后呢，它呢去找到啊这个 x 呢就代表了它每一个单元，然后呢 x 一呢则代表找到了这每一个单元后面的第一个游标，也就是第二个啊这个数字来进行一个排序。然后呢后面的 reverse 呢就是将它倒转了，倒转以后呢则变成了432。这个是一个经常会用到的一个排序方法。然后呢，这里面有这个 lambda 一个概念啊，它是这个表达式。我们呢在后面会慢慢的讲到，会详细去讲它的一些基础的应用。这里大家听一听就好了。CMP 呢，也是 sort 里面的一个可选参数，它呢同时也是 Python 的一个内置方法，它用来比较两个值。大家要注意到这一点啊，就是说你能用 key 能用 reverse 呢，就尽量不要用 CMP。而且啊，在 Python 3里面，CMP 已经被废掉了啊。我们这里可以看一看 CMP 它的一个内置方法的使用，投入两个参数，然后它会返回一个结果给你。它的公式呢，这里边已经写好了，它是这样一个公式啊，大家可以验证一下。比如说我们 CMP 2和1，它返回的是一嘛，它其实它同时等于2大于1减去2小于1啊。我们再试试看。比如说，我们拿一和三做比较啊，那它的结果呢，其实等于一大于三减去一小于三，啊，就等于负一。我们不信可以看一看。然后呢，当它相等的时候呢，则是零啊，它只会返回三个结果，就是一、负一和零。大家可以看这个规律啊，当第一个参数大于第二个参数的时候呢，它返回是一。当第一个参数小于第二个参数的时候呢，它返回的是负一，相等则返回零。在 list 里面呢，使用这个 sort 方法呀，它呢其实也就是2:2比较。比如说我们有这样一个 list，它呢则是逐一的去比较。比如说当一和二它先去做这两个的比较，然后呢当这个一小于二的时候，假设我们做的是一个倒序嘛，然后它呢则会返回一个负一，负一的话呢，则会将这两个位置啊，去一个扭转，扭转以后呢，然后再进行第一个 key 和第二个 key 的再次比较，这样不断的逐二比较以后呢，再得到一个完整的排序的结果。CMP 这个方法呢，在 Python 3以后就被废除掉了，所以我这边讲的时候，只是让大家明白一下概念，也不需要太去较真，知道是什么样子就可以了啊。而且它的性能也不是太好，这也是我主要不太推荐的原因。它相比这个 reverse 和 key，它的性能是最末尾的，所以说大家能不用的时候就别用啊。接下来我们来讲讲这个多级排序。刚才呢，我们有了这样一个数据结构啊，比如说我们的 list 里面还包含了这个元组。我们要对元组里面的某一位来进行这个比较的时候呢，我们刚刚用了 lambda 来进行一个比较。而后呢，假设我们要对其中的两个位置，让它们呢从低到高去做一个排序，而不是一个。这个时候如果用 lambda 呢，就会稍微有点麻烦了。我们可以直接使用一个内置的模块来解决这个问题。我们可以这样去使用它。假设我们是要对第二位和第三位，让他们两个联合起来去做排序呢，我们就可以这样这里面的参数呢，则是跟着这个元组里面的这个游标第二位和第三位它的游标自然是一和二了。这样以后呢，我们就可以进行一个联合的多级的排序。大家可以看得到，这个结果已经不一样了。它对后面的两位呢，都进行了一个编排。当然，优先级的话，肯定是要同时要满足这两位的一个顺序排列了。
有关于这个模块的更细致的一个操作方法呢，大家可以去阅读一下啊，因为我们后面还会更深入的去讲这个模块，现在的话只是先给大家一个概念。我们的3.4字典如何去排序呢？这个是我教给大家的一个作业，也就是结合我们这里面所有的这个讲过的概念呢，去对字典进行一个排序，在作业里面希望大家能去思考一下，毕竟实践才能让自己真正的去吸收嘛。最后，我们来讲讲字符串的模板应用。在之前有一节课里面呢，我重点的去讲过几种字符串格式化的方法。我们今天再来温习一遍。首先从最简单的开始，例如，我们需要填入一个占位符，再填入一个占位符，后面呢？在字符串后面跟上一个百分号，再填入两个小括号啊。这小括号里面呢，就是你要填入前面的占位符的一些值。比如说，我在第一个占位符里面要填入一个 i，第二个占位符里面呢要填入一个 boy。这样可以看得到，我后面元组后面的这些值呢然后它会直接的去填入前面的占位符里面，按照顺序啊，比如说我们第一个占位符就跟着这个后面元组里面的第一个值，这样的话逐一的去替换，则变成了我们的这个新的字符串了。第二种方法呢，则是使用一个字典的方法。字典的方法和第一种方法呢，它更带有一个标识性。例如，我们依然是百分号 s。然后中间加两个小括号，填上你的名称，这个占位符的名称，比如说是 who 谁的，依然是百分号 s，中间加两个括号，再呢填入性别，然后呢，我们依然是在字符串后面跟个百分号，再加入一个字典。我们以这个名称为键，以值要填入这个占位符的值为字典的值。我们依次填写，大家可以看得到，这样的话呢，利用字典的方式，也依旧可以将这个字符串来重新的拼接出来。第三种方法也是我最为推荐的方法，因为这个方法的话，第一个它是也是官方推荐的然后呢也是非常好用的，它综合了上面的两个特点，而且的话它是字符串的一个内置方法，看起来也更省心一点，也就是 format。比如说我们依然是填入它的占位符呢则是采用两个花括号。里面呢，填上你的标识，然后 format。之后呢，我们将用这种方式等号的方式，这个方法呢，也是我之前重点推荐过的，它呢更清晰，而且它的方法是也是很灵活的，比如说我们在这里面也可以使用像 tuple 的方式，里面我就不用填值了填这个标识。大家可以看得到，这三种方法呢，大家尽量的选择这个 format 的方法。而前面两种方法呢，在很多的程序里面也都有，所以也希望大家能掌握。因为毕竟在你阅读他人源码的时候的话，尽量不要被这些技巧性的问题而扰乱了这个阅读的步骤。接下来我们来引申一下，像我们的字符串模板这种格式化的其实呢，它有一些应用的话，大家是常能看得到的。我这边就给大家一个例子，我们呢随便上一个网站，
一个内容化的网站。打开两个同一个板块的信息。大家可以看得到啊，就是说它这个每一个网页呢，它其实它是按照一个模板化的一个生成的。例如像我们这边看得到，这里面的标识呢其实是一样的。网易新闻、新闻中心、国内新闻啊，它这边不同的呢是后面的这个专题，对不对？所以说呢。如果说他们做模板的时候啊，其实也是采用了一个占位符的方式。例如，我们将这个变成一个占位符的话，则是将它啊变成一个。新闻标题，然后呢，在。每一次这个生成 HTML 的时候呢，来将这个新闻标题改成它从数据库里面拿出来的这个数值了，更包括这个正文啊，大家可以看到这个正文呢，其实它的格式呢，它都是有统一的，包括这里有一个日期啊，来源有多少多少人参加，其实这些动态的信息啊，每一个不同的信息，它都是有一个字符串模板的，这个整个网页呢，它其实就是一个字符串模板。然后呢，它将这些需要变化的东西呢，给拿出来，用占位符来替代。例如像我们这边，啊，用这样的一个占位符来替代。然后呢，在它生成的时候呢，再将这些占位符变成了一些动态的数据，再生成这个 HTML 代码。所以说，大家了解这个字符串模板，善用这个字符串模板以后呢，做这个 HTML 哈，或者说自己去写模板系统的时候呢，其实思路上已经有了，就只是方法的问题了。方法和性能解决好以后，你也可以做自己的网页模板系统了啊。最后一点还是跟大家讲一下，虽然我主力的是推荐这个 format 啊，推荐这个最好的这个方法，这也是我自己的一个思维习惯。但是呢，像前面的这几种方法呢，有些时候的话，它还是有一些用武之地的。比如说，像你的一个普通的字符串是吧？里面只有几个，一二三，你可以顺序的数得出来，不会出现大量的。这样的话，你也不怕搞错。这个时候，你就可以去用这种最简单的方式了。然后呢，当你需要做一些标识性的，比如说你的数据库里面拿出来的时候啊，其实它并不是一个 tuple 啊，它其实是一个间对值的一个数组。然后呢，将这个数组呢。要添加到这个字符串模板里面，就像我刚刚提到的这个生成网页，这个时候呢，你可能就需要考虑用到这个字典的字符串模板了。而最后呢，你有些时候想偷懒，想用更强大的，反正用一套吃遍天嘛，你就用 format。我只希望跟大家讲到的是，你一定要去学会这些所有的方法，你才可以去灵活的应用它，而不只是要记重于一种方法。好，今天的课就到这里，谢谢大家。